全球大事中天的优质国际新闻。我们开会员喽，欢迎大家加会员，成为全球大视野的一份子。支持应援一二三，订阅、按赞、加会员，全球大视野直播线上见。尤其来看到，好像是俄乌局势牵动了全世界，现在的经济议题呢，也被看到中美两样情嘛。比如说来看到倩姐，好，来看看。中国大陆部分呢，商务部有说哈，三四月的时候，社会的消费品的零售额呢，已经哈是负没有错的，但是六月开始呢，由负转正了哈。一到六月吸收外资的金额来到7233.1亿的人民币，同比增长来到17.4%。然后呢，韩国对华的投资也是成长37.2%，好，美国对华投资来到26.1%，都是成长的。所以大陆呢，即便有这个疫情压力，真的蛮大的哈，那现在也是希望能够慢慢的复苏。好，那另外来看到美国的部分呢，则是好，拜登呢要祝他身体健康，因为他再次复阳了哈，又确诊了哈。但是呢，来看到了美国商务部有公布哦，第二季的 GDP 是年减0.9%，第一季呢是萎缩1.6%，等于是连续两季都是负成长。所以来看到呢，美国因为担心说，负成长的是不是经济呢是受到影响，所以是衰退的结果。投资人觉得说你就不敢升息了吧，结果呢就导致股票还因此上涨了，这蛮有趣的一个这个现象哈。对，我先稍微回应一下那个中国大陆数字啊，因为大家都知道三月上海封城嘛，所以四月算是一个是急剧下降的，五月是下降，就是减缓的速度就是放缓了，然后六月呢大概是打平是0.4%啊，环比。所以你可以看到呢，第二季就是算是一个还蛮好的一个软着陆。那么到了第三季，因为有非常非常多的政策都已经放出来了，从那个扩张基建的投资，一直到呢对一般的消费者这个平民百姓，像那个车购置税的减半啊，去促进车子啦、家电的这些购买，还有对于小微企业呢有一系列的缓缴，无论是税啦或者是社保啦这些的作为。所以从这些整个的对于小微产业跟个人的这些支撑，加上政府大的财政在基建的这个部分呢，一起把它推进去啊，然后再加上对于信贷的额度，就是也是有一个非常大的推升。所以它在第三季是我们最重要的观察点，看能不能够往上走。如果可以往上走的话，全年虽然不会达到以前想的那么高，但是它应该还是会在四以上。在第三季就是这非常重要，但是第三季做完了以后，你是不是能够完全就靠着它的基本面呢？因为基本面其实是好的，国外的投资 FDI 在今年的上半年是增加了17%，对外的贸易来说呢，进口的部分是加5%，可是出口的部分加13%，同时对于美国、欧盟跟东盟呢都非常的平均，所以这些基本面就是你的经济的引擎其实是好的，所以看第四季能不能够维持。很多人是很悲观，我觉得我们也还是乐观其成，因为中国大陆是全世界的成长引擎之一。中国大陆如果熄火的话，不是大陆的问题而已，是我们周边的大家的问题。因为刚刚不是讲了，它跟其他国家的贸易额其实非常非常高。我有一个图想跟大家先看一下，这是 Lori 研究所他做的，他就是给大家看说，1981年的时候呢，这个蓝色是美国啊，它是全世界这么多地方的第一个首要的贸易伙伴。可是到了2018年，他就大概做到这个时候，你看到这个红色的中国大陆呢，它是这么多国家的第一大的贸易伙伴，就是它跟这个整个经济的关系是非常非常密切的。那回头来讲美国，好，中国大陆呢，它有非常多的一个政策呢是能够点火的，但是美国呢被说有两季呢都是怎么样，经济是下行的，是负成长的哈，倩姐。现在大家都很怕那个 R word， 我们叫做 recession 这个字，大家都很怕，所以就说它是属于一个技术性衰退。我想鲍尔的意思就是说，这个不是自然的衰退，是我们用力的去加息以后呢，我们去打击这个市场造成的技术性衰退啊。但是我们从刚才讲中国大陆的经济下半年如何，到美国呢，真的是冰火两样情。因为美国的国债有30兆，是它的 GDP 的130%。那这30兆的国债中间有很多是过去从2008年的次贷风暴，一直到了2020年初 COVID 开始的时候，这个 Fed 继续加码，不断的印钞。所以我拿了几个图给大家看啊，像这个图呢，是你可以看出来，
就是这是一个五年的图啊，从一八年开始，从那段时候呢，整个的 S&P 500都是一直往上走的。我们用过很多不同的图，因为这张图我要比那个能源给大家看，所以它印了很多钱以后呢，基本上支撑了金融产业，所以 它整个的金融产业这个地方是还是一片大好。你看 这些时间中间，这个金融产业的 S&P 500是一直不断的在往上翻的。可是同一个时间中间，它的无论是薪资或者是像原材料、能源、这个运输以及关税的这些上涨呢，都使它的成本面不断的往上推。那这个成本面往上推的部分 Fed 并不能解决，所以 Fed 所有做的升息跟缩表的行动只能够处理这个需求面过去被它一直不断的印钞增胖的部分，它可以让它稍微的收缩一点。可是那个很自然的，因为全球有气候变迁、有战争、有大的疫情造成的这些薪资跟原材料的上涨，还有美国的贸易大战试图脱钩造成的这些关税的壁垒，那么另外自然发生的这个这个整个物流的成本这些上升，通通都没办法处理。所以在上个礼拜我曾经说过，你们要看的就是很重要的是美国的新的数字会出来，同时呢各个公司的超级财报周也出来了，所以你可以其实看得出来呢，从财报里面看哦，那个小老百姓很重要的那种像 Walmart 这种公司呢，你就发现他会说啊，我过去一段日子我的库存太多了，所以我现在要降价，我要打消库存，所以我认为我的未来的收入他已经发了预警，就是将来的收入会低，那个是真实的，就是需求面其实并没有增加，需求面是向下的。所以在美国这样的一个国家里头，它的需求面是过去被财务所这 过去的 QE 所撑胖的这个部分都只在金融这部分，那一般小老百姓的需求面现在有一点点的复苏，就是像旅游啊这些大家闷太久了，就是这一类的。可是这一类的是属于还有可支配手所得，就是你食衣住行之外你还有点钱的人去做的这个需求面有一定的复苏。可是真正小老百姓的很有问题以外呢，薪资所得和薪资未来还是有一个往上推升的可能性。因此我拿这两个图给大家看，是说当上次那个 Fed 说啊，我们好像有点成功了，所以我们这个三码之后呢，最后一天的大涨的时候，你看到它涨的是什么样，能源股大涨的那天呢，涨最多最多的就是能源股。能源股涨的代表的是说大家认为能源股在涨的这个过程中间呢，代表着一件事情，就是当你的小老百姓在付6.5块钱或7块钱去加油一个 gallon 的那些人，你所看到的是成本的增加。可是对于能源的大公司，我现在这边给大家看到的是一个最大的公司啊，这应该是 Chevron 的公司，它是第一名的公司。对他来讲呢，因为他可能买的时候是以前的价钱，所以对他来讲是获利的大增，而且整个的能源股的最大的一个 ETF 在 S&P 里面啊，你可以看到它在这段时间中，虽然有在 COVID 的时候，在3月19号有一个很大的跌，可是后来呢，它就一直往上走，而且长期一点看，无论是次贷风暴，或者是克里米亚战争，或者是俄乌战争，能源都是在大涨的。所以今天如果你是个有钱人，你去投资这些能源的 ETF。或者是你是一个能源的公司，像我刚刚给大家看的那个 Chevron， 这些你跟一般的老百姓真的是冰火两样情。美国到今天有钱人的日子还是过得很好的，他不是那个在你在电视上看到说我要加满我的车子要100块我都不能出门的那个小老百姓。对小老百姓来讲是他的成本它的价格增加，可是对这些大公司尤其是能源的公司呢，对于他们来讲是他们的获利增加，是投资人所得到的回报增加。那这样的一个经济体难道不需要做一些基本的调整吗？它的福祉是完全扭曲的。
对啊，美国哈那个拜登总统啊，因为选举的关系，所以他说没有衰退，没有衰退啊，他就特别讲说啊，因为 Fed 升息之后，经济放缓不令人意外。然后呢，耶伦哈财长也说，过去三个月创造了110万个就业机会，所以我们经济根本就没有衰退。但是呢，这个就业机会被说是一个比较落后的指标，所以呢，环球纽约时报就说哈，人民的感受是最直接的，是来自于成长放缓，还有生意萎缩，还有物价飞涨的艰难的。这个数字的背后，而不是呢你在那边咬文嚼字。另外呢，也看到刚刚那个倩姐有讲到沃尔玛哈，沃尔玛他就说，他就很明显的告诉大家说，他本季的营收利益哈会下滑13%-14%，然后全年的利益呢会来下滑11%-13%，所以呢经济是的确有受到影响的。那纽约市长呢也说，我们呢就是处在一个金融危机当中，而且华尔街正在崩溃，我们处在经济的衰退之中。所以亮哥你怎么看？拜登呢就是啊。一直说没有放缓，我们经济都还不错，但是人民的感受就不是如此。因为选举只剩下几个月嘛，所以必然都只剩下报喜不报忧了，然后继续说谎到底这样。事实上这已经不是报喜了，因为那个喜也是假的。事实上比如说最近刚通过那个2022的通胀削减法案，对，那大家一看就知道是骗人的嘛。我们十年要增加4500亿的税收，这是什么主张啊？十年才增加4500亿的税收，你美国的 GDP 有多大啊？你才增加那么一点点啊？然后还在对电动车做补贴嘛、减税啊等等啊，这个都是绑桩的动作了。我跟你保证，这个法案明年共和党一定把它修回去。哦，就是美国现在就陷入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因为 Pelosi 硬要来亚洲，已经凸显出他这个整个政府已经乱了套了啦。因为这个动作是拜登不支持的，可是他无法阻止，你知道吧？那民主党就想要通过一些绑桩的法案嘛，比如说有利于气候变迁啊，有利于中低收入者啦、等等。那这种法案明年一定又被共和党给他修回去，因为他就变少数是嘛。所以我今天就在跟我的朋友讲，我昨天啊看到这个东西，我就跟我朋友讲说，他现在宣布的啊，你都不要去买那个股票，因为这个政策可能拖不了一年了啊。这个就好像越南啊，越南当年参加 TPP 高兴的要命，修了一大堆法律，川普一上来就把它废了，他自己又退出了嘛。那买了 TPP 概念股的人亏大了，输了一屁股啊！越南从此对美国不再信任。你看那个越南这次为什么会对拜登这样？是，事实上是历史造成的嘛。那个时候阮靖永领导越南做了多少的修改啊？为了参加 TPP 啊，因为奥巴马确实有帮他嘛。后来不算了，不算，对啊，都不算。怎么会有这样的国家呢？这是对人家是多重大的政策。那人家准备了那么久，那没有了，没有了啊！所以我说，台积电跟三星搞不好也不用太紧张了，搞不好明年就换了，搞不好明年又有new一个新的 deal 出来了，我们不知道啊。OK， 因为我觉得美国政府现在已经陷入了一种在流动中啊，然后各个同温层在互相角力了，然后你看那个曼青一个人可以把那个法案给他拖那么久，对，那最近他一让步竟然就过了，你知道吧？那个西维吉尼亚州那位啊，那位仁兄只为了他的煤炭啊，哦，他就可以这样搞，因为50-50嘛，关键一票。是啊，那你去想一想，未来如果万一府会不同党，那拜登跟国会斗争起来，而且距离2024选举又这么近，嗯哼，你今天选完，大概到了明年六月，总统候选人就出来了，那不管是谁啦，那一定是又吵成一团，哦。所以我对美国真的是，其实我对欧洲是更不乐观了，我对美国已经开始不乐观了，那欧洲是更乱啊。所以坦白说了，那个拜登他那个吹牛两次嘛，说他那个 GDP 成长要超过中国嘛，对不对？说几十年来是第一次超过中国，1976年，那结果今年又没了啊，又没了，因为他万万也没有想到美国第二季还是继续衰退，啊，连续两季衰退。所有的经济学者说，这个就是符合衰退的定义了嘛？嗯，那他跟耶伦还不顺不认呢，欸，啊，我觉得耶伦很可怜呐，就是累积了那么多公信力，然后进了政府变成这样啊，那他没有办法，因为拜登就这样讲啊，他
他怎么办呢？是啊，所以很不幸啦，就是没有办法。对啊，因为拜登啊，他连续两次有说哈，美国在2022年的时候经济成长会超过中国大陆，还说是1976年以来的第一次。但是呢，哈就被彭博说，他本来要把它当作大政绩，对大政绩，结果彭博说你这个牛皮吹破了。好，谢谢你要补充吗？没有，我就刚好有个数字补给大家，就是 S&P 500整个今年呢、啊、上半年，你看它都是平平平平平平平。唯一的能够有一点好消息的就是能源这一个部门，其他的东西上半年是一个非常糟糕的，大家在一个低迷的股市中间，在暗夜中间寻找那一丁点的好消息。但是这个能源上涨对一般老百姓是开心的吗？不是，不是开心的啊。对啊，大能源公司的获利增加。对，不过我小补一下，有钱人真的没有感觉。当然 ，Pelosi 去意大利度假。吃一顿饭1200块美金啊，他股票卖卖就有了啦。没有，而且我看这个像 Chevron 这公司的财报、啊，他们的人员也一样，没有多的资本投资，也没有多做什么事情，嗯、就是价格涨了，他们就多赚钱了。对对对，是是一个非常不公平的世界。就是、对，好，大使你怎么看啊？因为呢，拜登本来很吹嘘嘛，说要赢中国大陆 GDP 啦、嗯、等等的。中国大陆尽管疫情很严重，但是呢，还是交出了正向的。美国是衰退的啦，哈。然后那个最新的民调，拜登已经跌到36%的新低了，甚至还说近60%的美国人不支持拜登成为总统评价当中最低的一位。这个美国现在的政治啊，我觉得已经走到所谓的自由民主主义的一个恶循环里面去了，他不太能够发挥他的正面的这种。以前这一个开放一个透明社会哈，它社会有很多机制啊，会让这个社会找到真正的病因，大家一起方向去解决这些问题。跟现在美国这种第一个社会阶级流动的固化，他这一些大部分这个精英啊掌权的人哈、啊，他变成世袭的，他变成哈、啊、没有这种流动性了，你知道？那这些人都是一些既得利益者。然后另外他的这个政治体制过去是不断的心血进来，你看他现在有心血吗？对不对？那个先生干完，科研干完，太太干，对不对？那还有美国的总统还有。爸爸干完，儿子干，小布希。那你现在小布希啊，这些美国这个社会阶级政治已经怎么讲？已经好，他血脉不太通了，他这个社会阶级流动已经固化了，而且他是少部分人一直在这边垄断这些政治权力，以后就变成好不容易轮到的人哈，他不会从根本解决问题，他都是怎么头痛一头，脚痛一脚。你比如说你今天肚子痛。对，他就给你吃止痛药，其实你得的是盲肠炎，你得开刀。可是常常有些医生他就只是给你吃止痛药，到最后你的盲肠又变成腹膜炎了。所以美国现在就这个情况。还有你发烧，你就是说他就给你吃这个退烧药，哎，那可是你可能你发烧是因为肾脏发炎，那你应该去治疗你肾脏的问题。你一直给他吃这个好退烧药以后，你把他的烧控制住，你肾脏反而恶化。美国现在的问题就是这样，头痛一头，脚痛一脚，所以他这个问题就变成，就是说政治人物都变成吹牛，才自己经济稍微好一点，大陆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封控的关系，经济稍出一点问题，哇，就开始吹牛了。我们今年要创造历史佳绩，1976年，哎，这多少年了？三四十年来啊。40-50年来，半个世纪来啊！哇，终于在我拜登领导之下，我们超越了中国，英明。对啊，英明的不得了。可是问题到了，你连续6个月连续衰退，上一次衰退1.6%，第一季、第二季这些还是衰退0.9%。嗯，你还嘴硬说美国没有陷入经济衰退，你这个就变成就是太牵强了。我觉得就是说数字会说实话，政治人物就是会讲假话。美国今天的问题，如果没有一个好的领导人哈，真正愿意面对问题哈，长远的来解决的话，美国就是不断的衰退。是，倩姐，我订正一下啊，这张图是那个 S&P 500它的这个 energy 就是能源 sector 的图。那我刚才要讲的 Chevron 呢，它就是在上个礼拜五，整个 energy 是涨4.5%，是涨最多的 Chevron。
一个公司涨 8.9%， 因为它的获利实在太惊人。我们真的可以看到，当战争发生的时候，经济上面有受害者，也有很多非常非常富裕的公司，他们会发一种叫做国难财。嗯，那这个国难财，那美国的经济呢？我才想问一下倩姐哈，因为呢最近呢讨论度很高，就是各国疯狂的抛售美债，然后来看到哈，这个包括了国债呢，它也是跌幅超过12.1%左右的哈，然后呢来看到21个国家抛售800亿的美债，大陆怪五月份的时候美债组合已经持仓降了，来到了只有9808亿的美元。对，这个看起来非常的精彩，也非常惊人哦。尤其是大陆减持的比例很高，有很多人认为是已经中国大陆已经对美国出手。可是我吴宁用一个经济理性来看，中国大陆有这么多的贸易的顺差，就他赚了这么多的美元，他事实上不需要手中不需要握那么大的美元的外汇存底，所以他自然可以减仓一部分。同时呢，他在跟其他的很多国家中间开始做本币交易，已经越来越平顺了，所以他也不需要一直准备了很多美元，让他可以从人民币换成美元再跟别人交易。所以这种非常自然的，因为交易形态的改变跟经济关系的改变，使得中国大陆不需要握有这么多美元，恐怕也是现在减仓的理由之一。虽然很多人说现在已经到了1兆美元以下的这个水准，是美国跟中国大陆中间另外一个可以亮剑的角色，那么我们还是可以观察一下。不过刚才特别有讲过，佩洛西如果来中国大陆说那个玩火必自焚，那个必不一定就是立刻现在军事。事实上，美国和中国大陆都是一个既有军事实力又有经济实力的非常强大的国家，所以将来无论是在外交、军事、经济跟金融的场面，各个地方用台语说呢，就叫修都会丢，都会碰得到面，不是只有一边可以发动对另外一边的攻击，两边都可以，所以就要算算，对于美国来说，到底是不是划得来？对于中国来说，已经说过台湾是重中之重，是最重要的核心利益。那么我觉得台湾的朋友们也不能够太存着一个侥幸的心理，尤其是政府的领导者不能够存这个侥幸心理。对啊，如果你存这个侥幸心理的话，这个佩洛西他有想要着自己的历史定位，那个所谓的毕业旅行之旅，结果呢，不要了，真的来台湾之后变成了留下了臭名或骂名吗？那刚才倩姐也提醒了，说比如说台湾这边的领导人这边是不是也要特别注意他的政治的风暴。新总统级的顶级食材，秘制独家配方，以10多道严谨的工序，将严选的大干贝、珍珠包、石斑鱼、菲力入酱，上快点购的网站来订购，就拥有五星级的食材，同时还有推荐代码 CTI999， 就能够享优惠，给大家总统级的享受。